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头条故事会讲民间故事、惊险案件等诸多话题，邀请大家来今天的故事。明朝年间，泽州府阳城县有个小伙子，名叫王辉，家住西城山脚下的一个小山村，以耕地和砍柴为生，和年迈的父亲王有福相依为命。那天，由于王有福咳嗽多日，有气无力，王辉给父亲煎了药，让他服下之后去山上砍柴。中午的时候，刚回到村口，隔壁刘大娘匆匆忙忙地跑了过来，说道：“小辉，不好了，你父亲咳嗽得厉害，都咳出血了，这可怎么办呢？”刘大娘是王辉的邻居，有个儿子杨成，在县城一个药铺做事，后来在县城安家置业。刘大娘的丈夫去世有几年了，她不习惯县城的生活，留在了农村。最近这些天，幸亏有刘大娘帮忙照顾王辉的父亲，不然王辉都没时间耕地和上山砍柴，不然他那里能挣到钱来给父亲买药呢？王辉飞奔到家，看着形容憔悴的父亲，泪如雨下。他连忙跟刘大娘说：“大娘，你能否跟我去趟县城？我想请杨大哥带我看好点的大夫。”刘大娘也想进城看看他的儿子儿媳和孙子，再说他也不放心王有福，于是爽快地答应了。王辉赶紧回屋，拿出家中所有的钱，准备去村上借个驴车。然而王有福一把拉住王辉，说道：“辉儿，县城不能去，我40岁才有你这么一个儿子，我已经58岁了，在村里能活到我这个年龄的有几个？还能活几年？这些年你辛辛苦苦种地、砍柴，起早贪黑，挣的钱大部分花在给我看病上了，就挣这点钱，去了县城哪还有的剩？你什么时候才能娶上媳妇啊？”王辉含泪说道：“爹，俗话说百善孝为先，我娘40岁怀了我，大夫说不能生，否则大人和小孩都可能保不住。然而你和我娘恩爱，我娘说嫁给你20多年没有身孕，你都不嫌弃她，她无论如何都要把我生下来。我娘虽然生下了我，但她因为难产离开了我们，我都没见过我母亲，也没在她身边尽过一丝孝道。如今我刚长大，尚未娶妻，莫让你抱到孙子，如今你都咳血了，孩儿怎么忍心不管你呢？你想让我成为孤儿吗？”可是王有福见儿子越是孝顺，他越是不忍心拖累儿子，死活不让王辉出去。正当王辉无计可施的时候，刘大娘忽然说道：“王大哥，这也是小辉的一片孝心，你不是没去过县城吗？一直想去一次，就让小辉帮你实现这个愿望。看病的事情听大夫的，你说呢？”刘大娘的话起了效果，王有福松开了手。王辉虽然担心父亲的病情，但还是忍不住笑着说：“爹，我怎么发现这几年你变了呀？我的话你不听，大娘的话你都听呢。臭小子，你胡说什么？可嗨嗨！”王有福说完，发出了激烈的咳嗽声。王辉赶紧说去接驴车。这就是一对相依为命而又苦中有乐的一对父子。到了县城，杨成见母亲亲自带着王辉和王有福父子来看病。他是药材店的伙计，对县城的大夫了如指掌，赶紧带着他们去看了县城最好的大夫。大夫把脉问诊后，叹了口气，摇了摇头，把王福拉到一边说道：“小伙子，你爹是痨病啊，而且到了咳血的地步，花再多钱也没用，恐怕撑不了几天了呀。”王辉闻听此言，扑通跪倒大夫面前，苦苦哀求，请大夫无论如何都要想想办法，
大夫赶紧要扶起王辉，可是王辉长跪不起。大夫很是感动，他沉思片刻说道：传说西城山上有种怪鱼，名叫习鱼，长着翅膀，叫声很特别，能治痨病。可这只是传说，你若有缘抓到它，你父亲就有救了。王辉决定无论如何都要试一试，就像父母当年坚持要把他生下来一样。可是王辉去山上抓鱼，父亲谁来照顾？刘大娘和杨成得知情况后，当即决定接王有福去家里照顾，并答应王辉瞒着王有福，不让王有福知道自己的病情，以免他想不开做傻事。王辉感激涕零，对杨晨千恩万谢。杨成说道：俗话说，远亲不如近邻，这些年全靠你们照顾我娘啊，砍柴、劈柴、挑水这些活，没你们他真的做不了。我只是照顾你父亲几天而已，祝你好运，早去早回。西城山西望黄河三门，中流砥柱，东莞王屋太行，拔地起于中原，横亘大河北岸，俯视中原，主峰更是近2000米。既然是传说的怪鱼，肯定不在普通的河流和山下的山涧中，只能往深山的山涧或者水潭中寻找，而深山人迹罕至，道路难行，而且还有毒蛇猛兽，寻常人谁敢去？然而王辉带着一个网兜，网兜里放着绳子，带着干粮，一把斧头开路，只身前往深山苦苦寻觅，足见王辉一片赤诚孝子之心。白天他只要听到水声，就赶紧想办法跑过去，晚上点燃篝火，防止毒蛇猛兽袭击。一连2天，他抓过很多重鱼，都是寻常的鱼，但从未见过传说中长着翅膀会叫的鱼。王辉不知道父亲现在什么状况，又担心不能见父亲最后一面，忍不住嚎啕大哭，哭声在山谷中回荡。然而他没有意识到他这样发出声音所带来的危险。忽然王辉见一只黑熊正瞪着一双大眼睛看着自己，王辉暗暗叫苦，他怎么会是黑熊的对手？保命要紧，好在王辉身法灵活，他迅速跑到一棵大树下，爬了上去。正当他喘了一口气，准备等黑熊走了之后再去抓鱼，然而黑熊并没有走的意思。忽然他发现黑熊身后有条大蟒蛇缓缓地朝黑熊爬去。善良的王辉俨然忘记了自己身处险境，他本能地用手指了指黑熊的身后，大喊了一声小心。黑熊似乎听懂了王辉的意思，迅速转回身。黑熊或许知道自己奔跑的速度没有蟒蛇快，所以黑熊展开了防御。蟒蛇毫不客气地冲了过来，和黑熊进行搏斗。黑熊有些笨拙，被蟒蛇死死地缠住。王辉心想，黑熊也好，蟒蛇也罢，都能吃了自己，所以他只是看客，任由他们搏斗，最好两败俱伤，他好逃走。果不其然，黑熊也不是吃素的，他2只前掌摁住了蟒蛇的7寸。蟒蛇黑熊僵持不下，这样也好，等他们2个筋疲力尽的时候，王辉正好溜之大吉。然而就在此时，一只小黑熊跑了过来，看着挺可爱的，应该是黑熊的孩子。黑熊似乎分了神，他的前掌有所松动，蟒蛇趁机脱离黑熊的控制，松开黑熊，直奔小黑熊。蟒蛇应该是想大的吃不了，它吃小的。黑熊担心孩子的安危，迅速地咬住了蟒蛇的尾巴。蟒蛇猛回头咬住了黑熊的脖子。王辉心里一阵不舒服，因为王辉想到，如果黑熊失败，那蟒蛇会爬树，他怎么办？正当王辉想如何脱身的时候，
只见小黑熊在周围不停地跑动，还发出让人难过的叫声。王辉忍不住叹了口气，他觉得小黑熊挺可怜的，尤其是小黑熊还是个孩子。小黑熊似乎听到了王辉的叫声，他迅速跑到王辉爬的那棵大树下，站立起来，朝着王辉不停地作揖。这不得不让王辉想到，小黑熊是在求他帮助黑熊。可是王辉知道自己下去也是无济于事，只会罔顾性命，所以王辉没有动。而小黑熊失望地转回头奔向黑熊，然而他却被黑熊一掌拍开。黑熊发出了吼声，由于他的喉咙被蟒蛇咬着，声音有些嘶哑和低沉。王辉听着听着有些难过，忽然他听到黑熊发出了断断续续的说话声。黑熊说道：“小伙子，救救我儿子，他还小，不懂事。如果你能勇敢一些，帮我砍蟒蛇的7寸，也能救下我，不然蟒蛇吃了我们，接下来就是遭殃的就是你。”俗话说唇亡齿寒，兔死狐悲，而且黑熊能发出人声，说明它有灵性，是有修行的动物。再说帮它也是帮自己，说不定黑熊能帮自己找到怪鱼。想到这里，王辉赶紧从树上跳下来，壮了壮胆，可是还是没敢动。如果蟒蛇松开黑熊，冲向自己可怎么办？自己死了不要紧，父亲等着他抓鱼救命。或许是王辉跳下来之后，给了2只黑熊信心，小黑熊奋不顾身地冲了上去，死死咬住了蟒蛇的尾巴。蟒蛇应该是因为疼痛，嘴巴稍微松开了一些。黑熊奋力地摇头，挣开了蟒蛇的手。蟒蛇刚要回头去咬尾部的小黑熊，说时迟，那时快，黑熊2只熊掌死死地摁住了蟒蛇的脑袋。机不可失，失不再来，早有准备的王辉迅速冲了过去，举起斧头，重重地砍在了蟒蛇的7寸之上。蟒蛇挣扎了几下，没有了动静。一大一小2只黑熊松开蟒蛇，都跑到王辉的身旁，向着王辉作揖，表达谢意。但王辉还是有些害怕，吓得赶紧爬上了树。王辉这才说道：“黑熊，我刚才听到你的说话声了，你还能说话吗？”一阵急促的咳嗽声传来，只见黑熊说道：“小伙子，谢谢你救了我们父子，你不用害怕。我关注你好几天了，我很好奇，一个人怎么敢来深山密林？我是山上修行近1000年的黑熊，这个蟒蛇修行不到500年，可是它喜欢残害生灵，还用人的精气来修炼，所以修为很高。我的娘子就是被它所害，再不除掉它，可能会为祸人间。再说我也要找它报仇雪恨，所以我一直在找它。俗话说救人一命胜造7级浮屠，我也是想保护你，增加我的功德，帮助我的修行。”王辉见黑熊真的能说话，这才放下了戒备之心，赶紧又跳下树，跟黑熊作揖谢恩，感谢他保护自己。黑熊说：“彼此彼此。”还说自己修为有限，差点连累孩子。王辉见黑熊身上有伤，流着鲜血，拿出杨成给他准备的止血伤药，给黑熊敷上。黑熊再次表示感谢，并好奇地问王辉为什么上山。王辉自报家门，并说出了要抓鱼救父亲的事情。黑熊听罢，流下了眼泪。黑熊说道：“你真是孝心可嘉呀，不过我的宝贝儿子小黑也不差，刚才我都把他推开了，他还知道去求你，又过来帮我，只可惜他还小，修行有限，不会说人类的话。”黑熊说完，把小黑熊抱在怀里，亲了又亲，场面令人感动。王辉想起了父亲，也忍不住流下了热泪。他不敢耽搁，
赶紧和2只黑熊告辞，说要去抓鱼。黑熊忽然说道：“小灰，且慢，要说抓鱼，我可是高手，小黑比我还厉害呢。”王辉早有此意，只是他觉得小黑熊还小，黑熊有伤，不好意思开口而已。他赶紧谢过黑熊，问黑熊的伤怎么样，要不要紧？黑熊说无妨，调息片刻就好。不多时，黑熊站起来，拉着小黑熊问王辉要抓的鱼是什么样的。王辉告知实情，黑熊听完之后没有吭声，也停住了脚步。王辉的心里顿时凉了半截，难道那种鱼真的只是传说而已？自己的父亲无药可救。他赶紧问黑熊是不是这样的。果然黑熊说道：“是啊，小辉，这山中的鱼我都知道，但从未听说过你说的这种鱼呀。也许是大夫安慰你的吧，让你知难而退而已。这里太危险了，你还是回去吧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会帮你找，如果我找到了，会千里传音告诉你，你再来拿也不迟。”可是王辉说道：“熊大哥，我明白你是一片好心，可是我就这样回去，怎么面对我的父亲？难道让我眼睁睁地看着他离我而去吗？我才找了2天而已，怎么能够知难而退？这大山还有很多地方我没去过，我想再找找，实在不行，我再回去。你要能帮帮我，那是更好了。有你在我身边，我觉得踏实。”黑熊见王辉态度坚决，便带着王辉往前走。走着走着，黑熊忽然说道：“小辉，这样太慢，你坐我背上，你对我们父子有救命之恩，我能为你做的只有这些了。我的伤已经好得差不多了，你帮我抱着小黑一起上来。”王辉有些不忍，可是黑熊坚持，而小黑熊跳到了王辉的怀里。王辉觉得这样也行，毕竟自己没黑熊走得快。当他爬上黑熊的背上时，想起了儿时父亲给他荡马骑的场景，忍不住潸然泪下。黑熊驮着王辉和小黑熊寻找山涧和水潭，这里的水质清澈见底，确实有鱼儿在游动，可是都是现过的普通的鱼。很快到了晚上，王辉找了一个平坦处，是一个巨大的石块，石块下有一个水潭。王辉找来柴火，点起了火堆，依偎在黑熊的身上，抱着小黑熊，看着一轮明月挂在天空，久久不能入眠。黑熊陪着王辉聊了很久，后来黑熊和小黑熊打起了呼噜，进入了梦乡。王辉就这样看着，仰望着浩瀚的天空，一直到天微亮。忽然，王辉听见鸟儿的叫声，深夜一般没有鸟儿会叫。王辉竖起耳朵仔细听，他发现叫声就像喜鹊喳喳喳的叫声，然而这声音好像是从石块下的水潭发出来的，水潭里怎么可能有喜鹊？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怪鱼习鱼？王辉顿时屏住了呼吸，悄悄地将怀中的小黑熊放到黑熊的怀里，起身往石块下的水潭走去。王辉顺着声音看去，此时月亮还在，它印在水潭之中，一条似鱼非鱼的怪鱼在追在潭中的月亮周围游弋，说是游弋，感觉更像是鸟儿在飞。因为那条鱼外貌像喜鹊，却长着10只翅膀，鱼鳞长在羽毛的尖端，声音像喜鹊叫，这可正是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。水潭不深，此时虽然是3月，潭水冰冷，但王辉根本顾不上这些，赶紧去石块上拉着网兜，走到水潭中去抓习鱼。然而王辉根本抓不到鱼，鱼飞得太快，王辉紧追不放。忽然习鱼钻进了一个石头的缝隙中，
王辉伸手进去，可是石缝太深，够不着。王辉又找来树枝往里面探去，搅动了一会，还是不见习鱼出来。王辉恨不得将石块搬走，可是他做不到。他忙活了半天，没有收获，无奈之下去烤火取暖。忽然他想起黑熊是捕鱼高手，而且他有近1000年的修行，自然比自己本领大。他也顾不上黑熊正在熟睡中，他摇醒了黑熊，告诉他找到了传说中的习鱼，请黑熊帮忙抓它。然而黑熊说道：小辉，我知道你找到了它，而且抓不到，可是我不能帮你呀。王辉大失所望，黑熊明明说帮自己的，可是怎么又帮了呢？他追问黑熊为什么。黑熊叹了口气说道：实不相瞒，我受仙人指点，在此修行，然我的使命就是保护这条上古神兽习鱼，它若有什么闪失，我将修为尽失，死于非命啊。也就是说，王辉如果抓了习鱼，黑熊将死，而小黑熊也失去了父亲。王辉急得顿足捶胸，难以抉择。他也清楚，黑熊不帮他，他抓不到习鱼，如果黑熊翻脸，他还能活命。自古以来，牺牲自己成全他人，令人敬仰；牺牲别人成全自己，令人唾弃。王辉心想，如果父亲知道，也不会同意这么做。思来想去，王辉决定回去，在父亲身边伺候，陪父亲度过最后的时光，陪他在县城好好转一转，走一走，完成父亲最后的心愿。他说道：熊大哥，我不想让你死，我也没这个能力让你死，更何况你一路保护我到这里，若没有你，我可能已经死于非命，见不到父亲了。我准备回去陪我父亲。黑熊对王辉突如其来的转变有些吃惊，他缓缓地起身往水潭走去。王辉拉着他说道：熊大哥，我不想令人唾弃，你还是别去了。而此时小黑拉着黑熊，用悲伤的眼神看着黑熊，两眼饱含热泪，让王辉心痛不已。王辉又说道：我怎么能忍心拆散你们这对父子呢？更何况小黑还小，你真的不要去了，抓到了我也不会要，麻烦你送我下山吧。黑熊缓缓地趴在地上，王辉抱着小黑爬了上去。忽然水潭中的习鱼腾空而起，在空中翩翩飞舞，不偏不倚落在王辉的手上。王辉大喜。黑熊忽然说道：习鱼，你这是何意？你这样我确实不算失职，可是你这样会死于非命啊！难道你真的决定牺牲自己来救小辉的父亲？习鱼口吐人言说道：熊大哥，你所说的指点你的仙人，就是我已经得道成仙的父亲。他一直说我不知道与人为善，不知道孝道人伦，让我在这里修行。父亲常和我说起一句人类话：为人子，止于孝；为人父，止于慈；与国人交，止于信。收只要我懂了，就可以修成正果。但是我一直都不懂。昨晚我听了你们的对话，才悟出了前面那句话的道理。这也许是我的命数，他一个凡人竟然能找到我，让我明白这些道理，说明他和我有缘。那句话应该是说，人皆为父母所生养，作为子女应当诚心尽孝道，这是做人最起码的人伦道德。身为人之父母，应当以仁慈之心关爱子女，教养子女，与别人相处应当知道遵守诚信。你们的情况我都清楚了。小辉做到了孝道，他说过不想死于非命，他做到了，不仅是善良，也是诚信。小辉的父亲还有你作为父亲都做到了慈爱，可是你答应帮小辉，却没做到诚信2字。
你辛辛苦苦守护我近千年，我是不是应该知恩图报呢？怎么能让你失信于人呢？你放心，我没事，只需我的一片鱼鳞即可，不会伤及我的性命。习鱼说完，他忽然飞了起来，轻轻落地，变成了一个书生打扮的翩翩少年。少年惊喜道：果然我领悟的是对的，如今我已经可以幻化人形了。熊大哥，如今你功德圆满，试试可否幻化人形。黑熊似乎很激动，他让王辉下来，然后忽然黑熊变成了一个壮汉。小黑从王辉怀里跳下来，绕着父亲欢快地跳了起来。可是黑熊忽然说道：习鱼，鳞片连心，那可是钻心之痛啊，稍有差池也可能危及你的性命。即便不能危及你的性命，也会让你现出原形，人心叵测，这样太危险。少年说道：熊大哥，我相信小辉会护我周全，就像你护我千年一样。你和小辉的事情让我悟出了道理，修为大增，幻化人形，说明他和我有缘。如果我有难，那也是我的劫数，你不必担心。黑熊又说道：习鱼，你可知痨病乃不治之症，有多少人想找你呀？你可是价值连城啊，我怕你这样惹祸上身啊，可是不让你去，又觉得对不起小辉的一片小心。黑熊和习鱼的对话让小辉难以抉择，可是习鱼说一个鳞片不会伤及他的性命。他立即说道：熊大哥，鱼大哥，你们放心，我誓死保护习鱼的周全。要不这样，请鱼大哥忍痛给我一片鱼鳞，我拿回去救父亲。小辉，这样不行，必须是新鲜的鱼鳞，超过1个时辰就没效了。我们走吧。熊大哥，你留下来照顾你小黑。少年说完，幻化成一条大习鱼，趴在地上，让王辉上去。王辉上去之后，习鱼腾空而去，驮着王辉下山。一路上，习鱼都在问王辉做人的一些道理。王辉虽然没读过书，懂得也不算多，但是做人的一些基本道理他还是知道的，所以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少年说收获良多。到了山脚下，因为少年怕别人发现，招惹是非，幻化成习鱼的模样，陪着王辉来到他的家中。路上少年说道：你速速去将你父亲接回来，我在你家等你。我怕我去了县城会被能人异士发现，等你父亲回来之后，我取下鳞片熬汤给他服下即可，切记不要说找到了我，不然你我都可能有杀身之祸。王辉赶紧又借来驴车去了县城，带着重病的父亲回到家。他只能谎称没有找到习鱼。县城的大夫和杨成都觉得十分可惜。王辉想让刘大娘在县城多住几天，父亲由他来照顾。可是杨成说，还是让我娘回去吧，你一个大男人哪有我娘细心呢？刘大娘也说不放心王有福，非要跟着回去。回到家中，他将父亲扶到床上休息。王辉再三感谢刘大娘对父亲的照顾，让刘大娘回去歇着，他来照顾父亲。王辉见刘大娘回去后，他关上大门，进到屋里，连父亲都没说，带着躲在房间的少年去了厨房。少年说道：我拔出鱼鳞会现出原形，你把我放在木盆里，可能需要些时日我才能恢复，这段时间请你照顾好我。少年说完，忍痛拔出一片鱼鳞递给王辉，缓缓变成习鱼，落入木盆中。王辉赶紧将木盆藏好，点火熬药。王有福喝了之后，咳嗽确实缓解了许多。接下来的日子，王辉将大门紧闭，日夜守护在父亲身边，细心照顾父亲还有习鱼。几天之后，王有福的咳嗽
基本没有了，脸上也恢复了气色。王有福追问儿子王辉，给他吃的到底是什么药？王辉只说在山上遇到高人给的仙草，还是没有和父亲说出实情。那晚，王辉看着日渐好转的父亲，他早早的就睡着了，梦见熊大哥对他说：“小辉，记住，如果有人敲门，谁喊你都不能开门啊，把习鱼藏好，切记。”王辉刚想细问，已经被敲门声惊醒了，他赶紧冲到厨房，把习鱼藏好，然后问是谁。结果是刘大娘和他的儿子杨成。这大半夜的，他们来敲门干什么？但是王辉刚梦见熊大哥说不能开门，所以他赶紧说太晚了，父亲好不容易睡安稳，有什么事情明天再说。可是杨成忽然说道：“小辉，赶紧开门吧，你再不开门，我和我娘都会没命的呀！”王辉大吃一惊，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？就在此时，县城的大夫说道：“王辉，你赶紧开门，不开也没用，我们马上就闯进来了。可是他们怎么知道王辉抓到习鱼了呢？这几天他连大门都没开过。”王辉赶紧说：“莫抓到什么习鱼。”大夫冷笑道：“刘大娘都说了，这几天莫听到过你父亲咳嗽了，但是听到王有福和你的说话声，显然你父亲王有福已经好了。痨病是不治之症，没有习鱼，怎么可能会好？这习鱼可是价值连城，多少达官贵人都想找到它。没想到被你小子找到了，你只要把习鱼交出来，就万事大吉，不然我可要撬门了。”王辉暗暗叫苦，不交出习鱼，刘大娘和杨成都会没命，他们对自己有恩，习鱼更是如此。可是不交出了，大门怎么挡得住外面的人？可是王辉想过诚信二字，赶紧将习鱼藏好，打开门，发现大夫带了几个壮汉，举着火把，手里都拿着家伙，压着刘大娘和杨晨，围住了王辉。王辉说道：“这些事情和刘大娘还有杨成无关，你们不要为难他，抓我好了。”大夫带来的人摁住王辉，就是一顿拳打脚踢，逼着他把习鱼交出来。但王辉誓死不从，而有人将王有福抓了出来，用刀架着脖子比王辉。王有福赶紧问到底怎么了，王辉这才说出实情。王有福说道：“儿啊，别管我，不能丢了做人的本性，那样可是畜生不如啊！你就当没有给我找到药。”刘大娘和杨成也在旁边苦苦哀求大夫饶了他们。正当大夫喊道让人杀掉王有福时，王辉大喊一声：“爹，孩儿不孝！你走之后，我随后就去陪你老人家。”忽然飞沙走石，一阵狂风吹过，大夫带的人手里的家伙当当落地，他们都捂住了眼睛。黑熊出现在院子里，大夫壮了壮胆，喊人抓住黑熊，重重有赏。然而黑熊挥起熊掌，噼里啪啦全部拍倒，然后迅速抓住大夫，要结果了他。大夫苦苦求饶，说一定会痛改前非。大夫带的人爬起来，磕头如捣蒜。王辉忽然喊道：“熊大哥，莫要伤他性命，交给官府处置吧。”黑熊笑道：“小辉，你也太善良了吧，交给官府处置，难道你不怕更多人知道习鱼吗？到时候怎么办？”正当王辉犹豫之际，习鱼幻化成少年来到院中，说道：“熊大哥，算了，大夫也曾救过很多人的性命，他也只是一时贪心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我相信你有办法处理此事的。”黑熊犹豫了片刻，忽然冲着空中一声吼叫，只见院内除了王辉和少年，其他人都感觉到头疼剧烈，
抱着头痛苦不堪，痴痴呆呆的。他们的之前的一段记忆也被抹除。黑熊将刘大娘和杨成送回了家中，他们各自上床睡觉了。习瑜驮着大夫和他带的人，把他们丢在了县城中。他们躺在地上，被人发现后带回家中。而王辉扶着父亲王有福回家睡觉了。黑熊和习瑜处理完事情后，来和王辉告辞。王辉对他们千恩万谢。黑熊和习瑜消失之后，王辉回去睡觉了。第二天早上，王有福精神抖擞，他完全忘记自己生过病。去给儿子王辉做早饭的时候，发现锅里有一块黄金，他赶紧叫醒王辉。王辉明白那是习瑜的鳞片。王辉用那块黄金买了田地，和父亲一起耕种。后来王有福和刘大娘成亲，一起生活，相伴终生。他们帮王辉娶了个贤惠的妻子，生儿育女，过上了幸福的生活，成为大户人家，行善之家。王有福年过90旬，才无疾而终。王辉是一个普通的农家小伙，他勤劳孝顺，善良诚信，为了父亲不惧艰辛，去山上抓习鱼，和黑熊父子完成互助，帮了他们，也帮了自己。他的至善至孝感动了习鱼，让习鱼悟出了他父亲告诉他那句话的道理。习鱼因此摆脱了束缚，修成正果，帮助了王辉。正所谓百善孝为先，行善积德，天必佑之。勤劳善良，知恩图报，孝顺父母，诚实守信，是获得幸福的根本。也希望我们能够理解为人子止于孝，为人父止于慈，与国人交止于信的道理，并付诸行动。您觉得呢？第一个故事已结束，请进入下一个故事，标题是民间故事。女子救了一头驴，分娩夜驴托梦，等孩子出生宰了我。明朝成化年间，成都府上有一名叫刘富贵的员外，家财万贯，常常仗着自己有些钱财便欺凌百姓。为此，百姓见了刘富贵就躲着走，平日里偶然碰上了，对其也是毕恭毕敬的模样。别看刘富贵在外作恶，可回了家却是个耳提面命的主。面对妻子柳氏，刘富贵是一句重话都不敢说。柳氏让他往东，绝对不敢往西走。不知道的人以为柳氏多么嚣张跋扈，才能把刘富贵训成这个样子。但实际上，柳氏不仅温柔善解人意，更是出身于书香门第，在家中时常言传身教，劝导刘富贵多做善事。刘富贵也因此偶尔在街上布施米粥，只是做的都是表面功夫，一勺下去，米汤里根本没有米。这天，刘富贵受柳氏的嘱咐，再次来到街上布施米粥。有一花衣裳老太太瞧米汤里无米，不禁指着刘富贵大骂道：“你这没良心的，平日里欺压百姓，从百姓手里压榨钱财，如今想做点善事还不尽责，真叫人生恨。”老太太的话，刘富贵自然是不爱听。见这老太太得了便宜，还如此咄咄逼人，刘富贵不禁伸手推了她一把：“走走走，喝了米粥事儿还这么多，没我刘富贵你连米汤都喝不上。”老太太被刘富贵这么一推，身子一仰，便摔倒在地，躺在地上哎呦叫了一声，就没了动静。再一看，老太太已然断气。出了这么一档子事，街上登时就乱了营，连连指责刘富贵的不是。刘富贵也被吓了一跳，慌忙趁乱逃回了家。妻子柳氏见刘富贵这般惊慌失措，连忙询问了几句，刘富贵却是眼神闪躲，说道：“没事没事，一会儿若有人找我，你就说我不在家。”说着，刘富贵一头钻进屋里，
吓得在床榻上缩成了一团。他刘富贵平日里虽然嚣张跋扈，可一条人命都没害过。他虽然看似能在城中呼风唤雨，可也怕吃牢饭。刘富贵想着想着，一不小心便睡了过去。不知过了多久，刘富贵猛然从梦中惊醒，发现天已经暗了下来，周围更是漆黑一片。就在这时，屋外忽然刮过一阵寒风，屋门被吹得吱呀一声打了开来。刘富贵冻得发颤，连忙就要下地关门，然而却见门外雾气缭绕，似有一黑一白人影缓缓而至。还未等刘富贵反应过来的时候，那双影已然来至跟前，二话不说便甩绳将刘富贵捆住带走了。刘富贵只觉得浑身轻飘飘的，想要开口说话也无法出声，紧接着便是一阵眩晕。当他再次睁眼之时，发现自己竟在一处大殿之中，大殿上有一长胡男人正襟危坐，此人不怒自威，见到刘富贵厉声喝道：“刘富贵，生前作恶多端，今罚其为驴，待悔过之日，方可为人。”正说着，殿上男人大手一挥，刘富贵便飞了出去，霎时间一时全无。刘富贵悠悠醒来，一股刺鼻的臭味传入鼻腔之中，忍着胃部不适，刘富贵缓缓睁开了双眼。身下是又干又硬的杂草，眼前是一排排腐烂发臭的木栅栏，身旁偶有咿咿呀呀的声音传来，还有什么东西一直扫着他的后背，又痒又刺挠。刘富贵扭过头一看，差点吓了一跳，眼前正有一头驴正盯着他。那驴一脸不屑地瞅了他一会儿，便扭身朝其放了个屁。这一下，刘富贵觉得自己浑身毛发都被吹起来了。刘富贵啐了一口，连忙便用手捂住口鼻，却发现自己的手竟犹如驴蹄一般。刘富贵大叫着，他想问问究竟发生了什么，可他口中不是说的人语，而是一阵阵驴叫声。刘富贵心沉了大半，想起先前做的那一场梦，方知自己以为的大梦一场，原来竟是真的，不由得心生恐惧，忍不住又咿咿呀呀地叫了起来。这声音让驴棚中的驴纷纷起了劲儿，一个个都跟着他叫唤了起来，此起彼伏的声响引来了驴棚的主人。不一会儿，就见有一身穿粗布麻衣的男人手中扬鞭赶了过来，其他驴见状纷纷停止了啼叫，唯有刘富贵仍在那里感叹命运的不公。男人见状，一鞭子抽在刘富贵的驴身上，刘富贵疼得咿呀一声叫，瞅着面前不怀好意的男人便撞了过去。然而前有栅栏，后有围墙，刘富贵不仅没撞上去，还被狠狠抽打了一毒。刘富贵一脸幽怨地盯着面前的男人，男人却是全然无惧刘富贵的目光，再一鞭子下去，便使劲牵着刘富贵出了驴棚，并命令其拉磨干活。刘富贵是谁？他可是养尊处优的大员外，哪里受过这样的苦？男人见他处在磨前不动，又是击鞭子下去，刘富贵连忙咿咿呀呀叫着干起了活儿。几日下去，刘富贵学会了看男人脸色，干起活儿来也是勤勤恳恳的模样，也因此男人多给他吃了几顿。不过刘富贵仍旧是心有不甘，如今他成了一头驴，妻子又该如何？其他驴见刘富贵得了便宜，还故作神伤，不禁心生嫉妒。这天刘富贵干完活回驴棚，身边一头驴斜眼看了他一眼，说道：“哎，我看你天生富贵命，肯定受不了这样的生活吧？”刘富贵听那头驴这样问，以为他知道些什么，连忙回头去看，片刻后才说道：“你怎么知道？怎么？莫非你有能力带我逃离这里？”
那头驴张嘴，嘿嘿一笑，说道：“这个简单，赶明儿那男人再过来叫你干活的时候，你就装作无力的样子瘫在地上，我呢，我就大叫几声，这样我就能替你干活去了。”刘富贵不知这头驴为何这般为自己着想，不过想到自己能够休息一天，便连连答应了下来。到了第二天，刘富贵按照那头驴的说法去做，果然逃离了干活的命运。那头驴则是被拉出去拉磨了。一连3天，刘富贵都用这样的法子逃避过去。心中正畅意之时，便听到男人说道：“真是中看不中用，这馍能吃还不干活，还不如把你拉到集上卖了，卖了。”刘富贵一听这话，吓得一激灵，在这里顶多就是钱活，倘若被卖了，难逃被宰的命运。想到这里，刘富贵再次咿咿呀呀地叫了起来。男人觉得烦，说时迟那时快，便将其拉到集上，交给了一个男人，准备将它卖出去。刘富贵被明码标价放在集上，虽然仅售10两银子，可买主见其垂头耷脑的样子，一副没有精神的模样，都是摇头离开。一连3天都无人肯买。这天卖家出摊，刚好见一贵妇人路过，连忙给了刘富贵一鞭子，想要引起贵妇人的注意。刘富贵痛得咿呀大叫，贵妇人吓得慌忙扭过头去。一人一驴四目相对，刘富贵这才发觉面前之人不是别人，正是他朝思暮想的妻子柳氏。只是妻子此时肚子圆滚滚，一副有了身孕的样子。想起先前妻子被诊出喜脉，刘富贵不禁乐了，他就要当爹了，可是如今自己却……刘富贵想到这里，连忙哀怨地咿咿呀呀叫了起来。柳氏是个菩萨心肠，见到这头驴这般对待，连忙就出手买了下来。柳氏一路领着一头驴回家，可把家中的丫鬟吓了大跳，连忙接过驴说道：“夫人，你怎么又自己出去了？如今老爷不在，您更应该好好照顾自己，万一肚子里的孩子出点什么事，这该如何是好？”柳氏却是叹了口气：“老爷他忽然消失不见，也不知道去了哪里，官府人不帮忙，我只能自己出去找找。”说着，柳氏又看了一眼那头驴，这头驴也是可怜，伤得那样重，旁边小丫鬟却是急了眼：“夫人，老爷不见之后，你把家里的钱财大多都分给了百姓，如今家中米粮见底，钱财也不多，更是有一大家子要养，这头驴买来养着，还不如吃了算了。”柳氏叹道：“终究是我这个为妻的不好，倘若我严加管教，那些百姓也不会受到欺负，如今这般不过是报应罢了。小红，现如今刘家确实困难，不如遣散众人好了，倘若将来以后刘家再起来了，你们再回来也不迟。”小丫鬟连忙跺脚道：“夫人，瞧您说的什么话？我们一直受夫人你照顾，才有了如今差事，我们定会陪夫人您度过这个难关的。”刘富贵听着妻子和小丫鬟的谈话，才知道原来自己走后，这个家竟发生了如此天翻地覆的变化，心中难过之余，也开始担心自己被宰了吃。这天刘家米粮见底，家中上下没了口粮吃，小丫鬟便想着将驴宰了吃。刘富贵害怕，可又不忍心看着妻子挨饿，便只能呜呜哭。当晚，柳氏做了一个奇梦，梦到那头驴来到自己面前，哭道：“媳妇儿，我是富贵，现此时家中困难，我甘愿被宰，只是我希望能够等到孩子出生。”柳氏望着面前的驴，一会儿是驴的模样，一会儿又是刘富贵的模样，心中焦急不已，想问问他究竟发生了何事，却是一着急醒了过来。紧接着柳氏肚子一阵剧痛，
小丫鬟闻声赶来，见状慌忙出门，请来了接生婆。第二天天微微亮，随着一声大哭响起，刘富贵赶忙出了驴棚去看，果然见接生婆怀中抱着一个男娃娃。刘富贵激动地流下眼泪，心中不禁有些后悔，倘若自己没有作恶，便不会变成驴；倘若自己没有作恶，他定能与妻子一同抚养孩子长大，一直白头到老。正想着，刘富贵身上开始发生细微的变化，前腿慢慢化成双臂，后腿也渐渐直立起来，没一会儿的功夫，竟恢复成了人形。刘富贵激动万分，也顾不得其他，连忙跑进屋中和妻儿团聚一起。后来，刘富贵将自己经历的种种一一告知妻子柳氏，柳氏不禁笑道：“老天爷一定是看在你有这么一个好妻子的份儿上，给了你重活一次的机会。”故事终究是故事，故事里大多都有着圆满的结局，可是在现实生活中并没有后悔药，选择了一次便没有回头路了。所以说人这一生千万不要做坏事，否则我们终将活在悔恨之中。刘富贵经此一事，不仅改过自新，更是主动走到衙门，说明了那日自己推倒老太太的事情。只是衙门却说从未有人报案，更不知晓城中何时发生过此事。刘富贵不明所以，不过他也不再计较这些。自那以后，刘富贵广做善事，成了府上的大善人，更是与柳氏过上了幸福快乐的生活。故事来到就完了，如果您喜欢我分享的内容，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要订阅加分享，谢谢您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。